非常这个欢迎各位来宾哈，今天能够给我一个机会来向大家报告这个我们的产品食用油。那我第一个让大家看的就是我们正在推动一场食用油的革命。事实上呢，我活过一个甲子，好，所以呢，我很清楚的知道台湾这个食用油的演变。这个化学精炼油大概是在我小学这段时间，国内开始引进这种制油方式。那么恰恰到现在有四五十年以上的时间了。而你知道吗？台湾心血管疾病最高发的人群，就是现在四五十岁的人群。所以你不要惊讶，四五十岁的人突然有一天他就回寄一份普文给你，他离世了，那这个情形很多的。那这个是成大的医生告诉我的一个数字。那么大家很合理的怀疑是跟油有关系。好，我再来告诉大家一件事，就是刚刚各位有看到台湾大肠癌的发病率连续八年全球第一，这是一个很恐怖的事情。我记得我大学毕业的时候踏入社会工作，那个时候台湾服装世界第一，帽子世界第一，鞋子世界第一，雨伞世界第一，怎么沦落到今天什么第一都没有了，变成大肠癌发病率世界第一啊？这个太惊人了。大肠癌跟什么有关？跟空气有关吗？还是跟心情有关呢？其实也是跟饮食有关，而且这里面最大的关系在我看就是食用油。为什么？我走遍世界几十个国家，没看到哪个国家的人像台湾这样这么爱吃酱油鸡啊、炸鸡排、炸鸡块、炸鸡翅，连糯米圆子都能炸，什么东西都炸，而且炸的时候用的是那个油，我称这个油叫千滚油，在那里锅子里面不停的滚，然后不停的消失，然后不停的再倒那个很烂的油进去，那是毒油。哪怕你拿神茶油的油进去这样搞，我也告诉你那也是毒油。何况他们更差的油，那毒的你非常厉害。炸东西记得一次这个油就要丢掉，因为这个油炸完了它已经坏了，它已经不能再用了，你不要省那个钱啊。我讲到这里啊，我想稍微插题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我想导正大家一个观念，就是我看到的现实社会是这样子的。哎，这位家庭主妇到了超商一看，哇，这一大桶油500块钱，哇，这一小瓶油2000块哦，他怎么样他也会去买那个500块的大桶油，他觉得这个小个短旺他带回家去了。他其实不知道他害了自己，害了他的下一代，害了他全家人，他没感觉。好，好，当他到了有一天到了医院去了，到了医院以后，然后这个医生呢，这个手里两个手拿了两包药给他看，一包说啊，这个是健保给付的，这个对不起，健保不给付啊，因为他只要暗示一下，哇，每个病人都没有关系，这个钱我出。哎，当他病了的时候，他愿意花很多的代价去恢复健康。可是当他健康的时候，他看不起健康，他觉得健康是什么东西啊？是不是？他胡吃海喝，他乱吃，他对食物一点不注意。然后等到有一天疾病缠身了，他后悔都来不及。所以他会花很大的钱去处理他的健康的事情。可是我觉得这个不值得，所以呢，我想要告诉大家的就是，认识正确的认识食用油。等一下我们慢慢讲。我想请大家看一个片子。Is highly compatible with Taiwanese cooking styles, but some consider its distinctive bitter flavor an acquired taste. Today, camellia oil is being produced with improved technology to retain more nutrients and smooth out the intense taste.This oriental gem is harvested only from the mountainous regions, cultivated within four distinctive changing seasons. 我们是挑这个海拔大概在500米左右的，因为现在低的地方，这个土壤的污染就越严重。我们主要的茶籽来源地区呢，就是大陆的江西婺源。Once they reach the factory, the seeds are dehulled.Poured into a machine, the outer shell of these fruits is removed.
to guarantee that the seeds are of greatest nutritional value, they then get systematically poured into a high-tech version of a giant sieve. This cutting-edge machine is inbuilt with a high-speed camera that has the ability to pinpoint defective seeds at a rate of 300 kilograms per hour. When detected, a high-precision ejection system releases gusts of purified, pressurized air to winnow out defective seeds. 大约有10%-15%的霉变的情形，有可能有的在树上就已经发霉了，有的是因为储存的条件不好。Seeds are screened by size, shape, and color, weeding out those that have turned moldy due to change in climate. Next up on Taiwan Made, discover the technology that's behind the extraction of the seeds' premium nutritional attributes and flavors.After precise sorting of the camellia seeds, those that have made the cut head for a quick shower in sanitized water. 最重要的重点就是不可以有放在水里浸泡太久。如果这个含水量太高，那么将来你榨出来的这个油的质量是有问题的。因为油的质量一个重要的指标就是含水率，我们的含水率都控制在1/7左右。And keeping with old traditions, after a dip in the sink, these little fruits are then whisked away to dry off under the heat of the morning sun. The seeds sunbathe for a few hours until the fruits exude a healthy golden brown hue. To ensure that the seeds are dried sufficiently, the moisture content within a batch of pips is measured.It's a company standard that outshines government regulations by half. After achieving the perfect tan, the seeds are then delivered to headquarters, where they're sorted and scrutinized once again by experienced eyes and hands. Due to the fragile nature of camellia seeds, 1% of the curated produce is still vulnerable to mold.The cherry-picked seeds then proceed to be processed by a cold press machine to achieve an extract tantamount to artisanal oils. 我们做出来的茶油能够不苦，最核心关键的技术应该就是物理冷压。很多生物活性随着温度的提高，超过58度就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冷压，我想最大的优点就是所有的生物活性、营养价值基本上几乎都保留下来了。What allows for the temperature to remain low is hidden inside this machine. A stainless steel rotating millstone carefully crushes the seeds at a slow speed, thereby forcing out the oil with the least amount of friction. The extract then passes through a series of cloth filters to separate small pieces of remnant peel or pulp to achieve the crystalline champagne undertone.This finely filtered camellia oil is then ready for packaging. But first, it's essential that the bottles be sterilized. Each individual glass bottle is bathed in 99 degrees Celsius water, then baked in a 120 degree oven till dry. This high heat process ensures that any bacteria present are eliminated before the extract is poured in.Parallel with fine spirits or liqueurs, the way the product is...我们严格说来是3年前我开始准备，我花了2年的时间把它做出来。那这中间我们跟德国配合，那请德国帮我们把这个机器做好。因为茶籽它不同于其他的东西，它很难搞定，所以传统的做法，各位知道吗？传统的茶油的制作方法是连壳带仁一起碾碎，然后去经过高温蒸煮。蒸煮过后把它变成茶饼，放在模具里面，在油压压床上压。那他们都说这个是冷压，可是事实上前面是热料，后面才冷压。我们强调的是完全的冷料冷压。那我要跟大家讲一个观念，就是你告诉我这个世界上除了我们人以及人所豢养的宠物会吃熟食之外，你还看过哪一种动物是吃熟食的、啊，是不是狮子老虎因为吃生食所以就不行了吗？大象因为没有吃熟食就长不大了吗？没有，很多营养煮熟当然有它的一些优点，但是
生食的东西也有它的优点，所以我们尽量把它处理干净。所以你看我们的过程非常重视那种卫生干净，然后再来榨油给大家，哦，让大家取得最多的好营养。好，那我现在跟大家说一下，大家一定要知道如何辨别好油，哦，第一个就是原料。很多人讲台湾的料好，那我跟很多人讲说，我说请你给我一个科学的证据，不然因为你在台湾就说台湾的东西好。油料的作物它必须有较大的温差它才会更好，日夜温差大也好，四季温差大也好，那对油料作物的生长跟它的这个油脂的饱满等等会有帮助，哦，第二个就是尽量不要是经过什么人工改良的，为了要贪图更多的产量，那这一种就是不可取的。再过来，当然农药残留、重金属残留都不应该存在。那再过来就是辨别好油，就是要看制油工法。我跟大家讲，化学精炼油，你在超市、你在商场看到的油，90%几都是化学精炼油，什么大豆沙拉油、什么葵花籽油、什么玉米油，全是化学精炼油。化学精炼油最要命的两个问题，一个就是有溶剂残留的风险，第二个就是所有的化学精炼油它最后一定要加所谓的人工抗氧化剂，但实际上它就是防腐剂。你天天都在吃防腐剂，你想想看，你的身体、你的肝、你的肾，这就解释为什么我们洗肾的问题这么严重。再过来，那个制造的过程中，尽量不要有高速高压来破坏它，好，那么而且要经过水洗日晒。传统所有做油的人，没有任何人去洗东西、去晒太阳，他们都不知道阳光是最好的全光谱的东西，阳光的全光谱才能够对这个籽料呢进行全面的灭菌，哦，而且激发它的生物活性起来。好，那最后储存方式，油怕四样东西：油怕直射光，所以油不要对着太阳晒；油怕水，油怕空气，还有油怕高温。所以储存的时候一定要用玻璃瓶、瓷器或者304/316等级的不锈钢。那么各位千万不要买那种塑料桶装油，那个是跟自己，任何工厂用塑料桶装油要跟我说他懂油，我觉得真的不必要，这个不可信的。好，我们再下来看，哎，我跟大家很短的时间，最后说一下食用油的正确吃法。正确吃法，第一个，就脂肪酸结构而言，尽量吃单元不饱和脂肪酸高的油，那么辅以饱和脂肪酸跟多元不饱和脂肪酸。所以这个前一阵子台湾不知道怎么莫名其妙突然炒作起椰子油来了，椰子油的饱和脂肪酸高达91%以上。你平常如果已经吃了鸡鸭鱼肉了，你够了，你的饱和脂肪酸够了，你没必要再去吃椰子油，这是我给大家的劝告。好，第二个就是就烟点，你一定要，我们做食物喜欢爆炒，高温爆炒，你一定要考虑，我们做了这么多油里，能高温爆炒的只有两种油，一个就是茶油，另外一个就是茶叶籽油。好，再过来就是就营养成分而言，好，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观念，菠菜很营养。可是你天天只吃菠菜，你认为你会很健康吗？不会的。食用油也是用正确的方法制造的，食用油它含有植物里面所有的各种营养都在这个油里面，它真的，我们的做法可以告诉大家是比做精油的方法还好的方式在制油。你跟精油比，我们这个油太便宜了，可是你跟那个沙拉油比，我们太贵了。可是你要认得我们的油的价值，你就会晓得它其实是很便宜的。好，我想时间可能也差不多了，我本来还想介绍一些我们的油，估计也没时间了。如果后面有机会大家愿意了解，我们再私底下聊一聊。好，谢谢。谢谢徐永达。我想对我来说了哈，这个我应该算第二次创业，因为我前30年都做自动化产业，然后做这个食用油是完全一个360度的大改变，那这是一个很大很大的转变。不过过去30年的经验就是，你要创业，可能要有很好的心理素质，
要能承受各种冲击或者是折磨啊。那我想有了这样的心理素质啦，再加上自己肯勤奋、肯努力，产品有特色，那早晚应该会取得成功的。基本上，其实不管你做什么事业啦，大道至简呐，应该这样讲，就是其实，经营事业，不管你是经营机械、电子、食品或者什么，其实基本的道理，在我想是一致的，就是企业经营的管理法则，那个大概基本上是，普世的价值。那所以我想，怎么说，就是只要大家肯，我重复刚刚说的话，就是，坚持，然后有特色，这些东西，那成功是时间问题而已。